我们今天来给大家做一个开箱啊，简单来聊聊刚发布的这个最新的 ROG Phone 二代啊。说是开箱，其实是伪开箱，因为我们已经拆开来完整测过一遍了，心里已经有点逼数了。反正呢，我们还是把它塞回去，给大家过过眼瘾好了。ROG 这一次寄来的呢是一个大箱子，哎，这个箱子上面还带有密码锁、海关锁，对吧？哎，这东西好像还挺结实的啊，搞不好可以当武器用呢。来，我们来拆开看看。来，这个就是 ROG Phone 二代的包装盒了。腾讯游戏 Tencent Games， 哇，这个原来是和腾讯合作的，我不知道腾讯的游戏会不会有什么特殊的优化啊。这个就是我们的手机了， ROG Phone 二代。其实我觉得啊，这个外观啊长得跟一代还蛮像的，外观上基本上没有什么大差别。然后呢，我上手之后的第一个感觉啊，最明显的就是特别厚重。来，我们对比一下这个 TS Max 啊，感觉挺明显的，这边明显要重一点啊，更加有分量一些啊。 TS Max 其实已经算是蛮重的一个机器了，但这个就更重一些。我们来称称看它有多少克，重量我们称下来有235克，厚度呢也有9.5毫米。不瞒你说啊，这可能是我用过的最有分量的手机了。这个 ROG Phone 的二代为什么这么重呢？主要是因为它里面用上了5800毫安时的巨型的电池啊。对于 ROG Phone 这种手机来说呢，大电池还确实就是个刚需啊，毕竟这个里面塞进去的高端硬件啊，还有这个信仰灯，对吧，可都不是什么省电的家伙。说到这个信仰灯，哎，我们现在就把它亮起来看看啊。败家的味道啊。这个信仰灯还有一个神奇的功能，叫做灯效同步。如果你有好几台 ROG Phone 的话呢，你可以在它们之间设置 Aura 的灯效同步。感觉能用上这功能的人好像不多吧啊。握持的手感倒是不错，这个边缘的弧度啊做得非常的大，一定程度上呢可以缓解一点重量带来的那种不适感。我们把包装里的东西给看完吧。除了手机本体之外呢，还跟一代一样附赠了一个风扇，这个风扇也是带 RGB 灯光的，而且有4档风量可以调节，然后在打电话的时候呢它会自动关闭。再来看看它的配件盒，哎呦，这里面还送了一个手机壳啊，设计的有点花里胡哨的，还挺契合这个背面的。我觉得这个设计是有点轻量化的这种意思啊，毕竟这手机本身还蛮重的，所以说套一个轻一点的手机壳也蛮有必要的。除了这个手机壳之外呢，我们还收到了一个王者荣耀定制版的手机壳，这个壳的背面就印着一个李白，对吧，然后也是带 RGB 灯效的。但是这个壳上并没有触点啊，也没有自带电池，这个灯光是怎么透进去的呢？我一开始以为啊是从咱们的这个 logo 这边啊光投射进去的啊，但其实这个配件的光啊是从这边闪光灯底下的这一颗小灯珠投射进去的。对，这第二个灯珠竟然是一个 RGB 灯，专门用来支持配件发光用的。这种设计我感觉也就 ROG 想得出来了吧。手机壳的底下就是充电器了，那么这一次 ROG Phone 二代配备的是30瓦的快充啊，这个规格和1+7 Pro 是一样的啊。不过你看它的充电线啊，用的是一个编织材质的充电线，这一点还是不错的。一般来说的话，编织的线会比塑胶的线更加耐造一点。行了，我们配件都看完了，是时候来体验一下这个机器了。这个机器是市面上第一台搭载了855 Plus SoC 的手机啊。855 Plus 是高通新推出的旗舰 SoC， 它相当于官方超频版的855。那它改进了点什么呢？首先呢，就是 CPU 部分稍微超了一丁点频。855是4个1.78GHz 的小核，配3个2.4GHz 的中核，再加一个2.84G 的大核，而855 Plus。就是把那一个 2.84G 的大核超到了 2.96G， 其他的核心还是保持原来的频率，所以说这个 CPU 部分的变化啊也没有多大啊，只是略微提升了点爆发性能。那855 Plus 主要提升是在 GPU 上， GPU 从585兆超频到了675兆，这个幅度就比较大了，在游戏中应该是可以和855拉开一些差距了。那我们就现在来跑个分看看吧。
安兔兔总分39.7万，相比855的37万分，提升还是有一点的。那主要提升也是在 GPU 的分数上。Geekbench 4的 CPU 测试，这个变化就不是很明显了，基本上和855是差不多的水平。但是反映 GPU 性能的 GFX Bench 就不太一样了。Aztec Ruins 的测试成绩，855 Plus 相比855的提升还是比较大的，虽然依然比不过苹果的 A12，但也已经相当的不错了。这个超频在游戏中应该会起到一些作用了，所以我们就试了试手机上的显卡杀手崩坏三，还是噩梦难度4-16这个关卡。ROG Phone 2代的855 Plus 平均可以跑到49帧，相比855的提升还挺明显的，可能比不过 A12，但在安卓阵营肯定已经是最佳选择了。然后我们再来试一试光明山脉，这个游戏的画质可以控制变量，所以很适合跨平台的对比。ROG Phone 2代在这个游戏里可以跑到平均36帧，855 Plus 已经快要追上 A12 了，表现还不错。所以说这个855 Plus 呢，基本上就是一个 GPU 打了鸡血的855，要说惊喜应该还不至于，但实打实的游戏提升还是有一点的。ROG Phone 2代除了首发855 Plus 之外，也是第一款搭载了 120Hz AMOLED 屏的机器，屏幕的大小增加到了 6.59 英寸，分辨率2340×1080。二代终于换三星的 AMOLED 屏了，相比一代的天马屏，观感上好了不少。这个屏幕的素质，我们实测色域覆盖 96.8% 的 DCI-P3， 但是最强的是它的色准，平均 Delta E 只有 0.37， 最高没有超过 1.07， 屏幕的颜色非常准，并且这一块屏幕的触控采样率是240Hz，操作延迟非常低。相比1+7 Pro 呢，这一台 ROG Phone 的二代还有一个优势，就是支持高帧率的游戏不需要做额外的适配，就可以直接跑到120帧。那马爸爸的 QQ 飞车自然是不在话下了，毕竟这个手机本来就是和腾讯合作的，要是不支持我才觉得奇怪呢。而在一加上没有办法开高帧率的虚荣，在 ROG Phone 二代上也可以很顺利的跑到120帧，不用专门适配，这个倒是挺方便的。比较让我没想到的是崩坏三，其实崩坏三也已经支持120帧了。你看，当我们在剑桥上发呆的时候，是可以突破60帧限制的。只不过目前的手机硬件完全跑不动战斗场景120帧的崩坏三，所以我们在战斗中啊，基本上都只有40-50帧。这个120的实际意义可能并不是很大。另外，这台机器还用上了最新的 LPDDR4X 内存和 UFS 3.0 的闪存。我们跑了一下 Android Bench， 成绩和1+7 Pro 还是比较像的，已经有点接近 PC 上普通 NVMe 的水平了。还有一个大家比较关心的问题就是散热， ROG Phone 2代还是采用了真空腔均热板设计，在底部这个地方啊，留了一些散热的小孔，可以给风扇吹风使用啊。这一套方案据说在不加风扇的情况下可以压住 7.5 瓦 TDP， 那只要不是810应该都够了。那我们还是来烤一下鸡看看啊，还是来跑这个不锁帧压力非常大的光明山脉。跑20分钟之后呢， GPU 的温度最高可以飙到75度，和普通的855手机表现差不多，但表面温度就相当有意思了。你看，绝大多数的热量都是分布在这个通风口附近的，通风口处最高可以飙到49度，但周围却非常的凉快，只有40度不到啊。ROG 的这个设计算是有意的把热量导到了手接触不到的地方，然后再通过风扇吹走这边积聚起来的热量，还是比较合理的。虽然摄像头并不是游戏手机的卖点，但 ROG Phone 的二代主摄也用上了旗舰标配传感器 IMX586， 并且也支持了 AI 的场景识别，所以说我们也随便拍了点样张，简单的看一看啊。这个不知道是不是我的错觉啊，好像 ROG Phone 的相机反而是这三款里面观感最正常的一个。有点意思哦。除了相机之外，这一代的 ROG Phone 在扬声器、麦克风还有这个 Air Trigger 空气扳机上都有一定程度的改进。那 Air Trigger 我们在去年的游戏手机特辑里面就已经给大家介绍过了，也是一个非常实用的功能。但我最关心的倒不是这些，上一代的 ROG Phone 有一个很严重的问题，就是死亡之握，捏着这两边会阻挡到天线，严重影响到 WiFi 信号啊。去年我们的游戏手机特辑里就提过这一点，那这一代的 ROG Phone 就专门针对这个问题改进成了四天线的 WiFi 设计，不光是边角上，中间这边也设计了天线，
我们实测了一下，信号确实改进了不少啊，现在握住四个角基本上也能表现正常了，没有出现什么异常的网络波动。看来之前工程师确实是有在倾听用户的反馈，我们当时反映了几个一代的大问题，二代都是有所改善的。简单总结一下，这个 ROG Phone 二代给我的感觉呢，就有点像是我们想象中的比较好的游戏手机，哎，就是我们什么都要，对吧？又要性能，又要散热，还要屏幕，哎，又要续航，一个都不能落下。那这个手机确实什么都有了，但你说这样的手机就完美了吗？也不是的，毕竟你什么都往里面塞，最后的结果就是塞不下。硬件牛逼了，厚度和重量同样也牛逼了。但好在这台机器的价格并不是很 ROG， 8+128G 的入门款售价3499元，和好一点的国产855手机差不多嘛。讲道理，这个眼睛还蛮有性价比的啊。512G 的比较贵一些，要买5999，那最高配的还有一个装甲版，售价是12999，这就是真正的土豪机了。好了，看完我们今天的开箱之后，你对这台 ROG Phone 二代有什么看法呢？欢迎在弹幕和评论区里留言告诉我们啊！喜欢我们的视频，欢迎关注我们频道，别忘了长按点赞，一键三连。我们下期节目再见了。